我今天准备做一个大胆的尝试，有可能会开创这个盆景界的一个先河，准备把一种大家想都不敢想的一种东西变成盆景素材。昨天在河边玩的时间，无意间发现了一棵长得非常哇塞的一棵小杂木，就随手把它给挖了回来。根据它的一个造型，满分十分的话，我能够给它打7.8分。说了这么多，还没有给大家公布它的一个真实身份，它就是构树。构树呢，是一种分布非常广的一种杂木，田间地头到处都是，很多人应该都知道。它结的那一种构不剂是可以蒸着吃的，然后到这个夏季，它会结那种红色的非常漂亮的小果实，小的时间经常摘来吃，口感非常的甜。这种植物之所以一直没有人拿它做盆景，第一点是因为这种树的生长非常的迅速，还有一点就它的叶片比较大，比那个黄栌的叶片还要大一点，而且并不是特别美观。所以说把它作为盆景素材，大家都是觉得不可能的。但是今天呢，我还是想做一下尝试，通过控水控肥，然后通过后期的一个摘叶，看能不能把它的叶片给控小。我也是看到它的造型整体还不错，才突然间有了这个想法，这一棵就这样直的栽种，做一个双干的一个小全冠造型也不错。其实最好的栽种方法还是把它这样子栽成一个临水式的，是最漂亮的。